咳嗽，煮这个给塞丁来吃。阿嬷小时候都用这个煮粉肠给我吃，治疗咳嗽。用这个粉肠烫一烫，然后去煮。先用姜烫过，烫好的粉肠先泡在冷水里，等到我这边这一锅鸡子藤的药材煮一下，让它稍微收水之后，再把它放下去，就把烫过的粉肠放下去。粉肠放下去，煮到软了就可以吃了。让它慢慢的煮，慢慢煮，记得最后粉肠会变成黑色，吸收药材的颜色。盖起来，煮了25分钟，看一下粉肠的颜色有变深了。煮了50分钟了，可以来试试看。从侧边看，继续煮10分钟，然后再盖起来10分钟，应该就可以了。煮好了，这粉肠的颜色真的有变深了，可以来吃了。